好，大家好。赛前也提醒我们的自己的球员啊，能进季后赛的球队都是非常强的球队啊。那尤其是上一场我们赢的分数比较多的情况下，对方一定会想尽各种办法这样谷底翻身。那我也想跟球员们讲，每一场球赛都要战战兢兢。那今天的防守跟上一场来讲也是一样的，如钢铁般的防守。所以今天来讲，在进攻方面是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。那后面事实上有几个我们在节奏上面是抓得不太好。那另外有几个防守上面的策略有没有执行好？那我想虽然我们赢了第二场球赛，但是我们还是不会松懈，我们还积极准备第三场，希望在三场之后能够赢下这个比赛，让自己球员在冠军赛之前也多一点休息的时间。谢谢。I think I can do much better job on defense. I'm looking at their big guys' offensive rebounds. 34 had 8, and number 1 had 4 offensive rebounds. 8 offensive rebounds, that cannot happen. And 4 or 5 were over me, so I have to do a much better job of keeping them off the glass. But in total, I did good. Me personally, I did good offensively, and as a team, we did. Although we have like stuff to improve and points to, you know, little details here and there, but still we scored 110 points in a away game in the semifinals of playoffs. So it's, I'll take that win. 好，那其实老实说，他觉得今天他在防守方面其实可以做得更好。他现在在看他手上这张数据表，对方的大个子在进攻篮板上面。他觉得他在进攻篮板，他们进攻篮板上面其实有一点多，所以在下一场比赛，这会是他要精进做得更好的部分。那另外一个就是我们在防守端有刚刚总教练方哥有提到的，我们在找节奏掌控上面也需要做一些调整。那另外就是虽然说我们今天得到110分，但是还是有一些细节我们可以在接下来几天我们可以做得更好。期待在礼拜天下一场比赛我们可以再拿下一场胜利。没问题。我觉得今天大家打得不错，然后虽然说中间节奏其实我控制的不是很好，因为我一直想要过那个对方后卫，因为他是压迫，然后节奏没有压住，然后导致那几波进攻有点乱，所以希望在下一场比赛我们能够把节奏控制得更好，让伟汉有更好的休息时间，然后让我们顺利的前进总冠军赛。对，这个就是我们今天我们最大的问题，在领先的时候心情稍微放松，而且节奏一度，因为我们领先分数多了，那太阳这一块把速度打快的时候，我们反而跟着他的快，那反而这个时候是造成我们最多失误的时候。那也是说，我们在整个节奏上面，事实上我们除了控球外，其他的二三四号都是可以稳住这种局势的，但是今天好像没有人跳出来稳住这个节奏，所以。这是我们今天比较不好的地方。谢谢。谢谢。我们还有其他提问吗？好，谢谢大家。谢谢。